大壮，这就是你所谓的加班吗？切，也不看看自己什么样子，你配得上他吗？别以为别的女人懂你温柔善点人意，那是因为别的女人只参与了你的吃喝玩乐，并没有参与你的柴米油盐。如果我离开了你去参与别的男人的吃喝玩乐，我也一样温柔善点人意。大壮，我告诉你，我给你的你一定要好好珍惜，尤其是你的这张脸。我告诉你，我离开了你照样可以过得风生水起。可惜如今却是天涯陌路，慢慢唱一首尽相思的苦。走过人来人往的街头，茫茫人海中把你邂逅，最爱你那迷人的眼眸，我愿意为你付出我所有。三年多没见了，你现在干嘛呢？和你离了之后，和我女朋友一起做点小生意。你现在干嘛了？我也一样，自从和你离了之后，包了点小工程做。你当初狠心离开了我，我以为你现在混好了呢。我女朋友还在等我，我先走了。只不过是一些多余的温柔，都怪我当初太笨太不懂，迟迟把你来挽留。原来曾经说的相爱到白头，只不过是一些多余的温柔，可是心中的你赶也赶不走。这还是当年我给你买的那件西装，其实这几年你的情况我都知道。江梅，对不起，我错了。在感情的世界里，没有什么谁对谁错。其实这些年我一直在等你，我知道迟早有一天你会回来的，因为维系我们之间的有亲情，还有我们的孩子。你原谅我了吗？走，咱回家。不去好好珍惜，当错过了失去了忏悔的你，是否还能换回那个善良的心？